怎么掉在地上了？空的，一个什么都没有。这个它有2个树枝。这是用什么做的？炒干了就这样吗？我把它拿回家，放在后院，会不会有鸟会用它呀？挺好的一个鸟窝。所以这么精致的一个鸟窝，这个季节鸟窝掉在地上，应该是些小鸟蛋已经孵出小鸟，小鸟长大了飞走了，所以这个鸟窝就废弃了，就掉在地上。所以这是一个空巢，我怎么感觉空巢这俩字有点像我现在这个处境啊？空巢了，父母就会被儿女无情的抛弃。哎呀，有点心凉。空巢，来看看空巢长这样。